中华民国青天白日满地红国旗和中国国民党党旗飘扬在第42届全美台湾同乡联谊会会场，与会嘉宾情绪高涨，宝岛之夜全场来宾齐声高唱中华民国国歌，爱国情操表露无遗。大会神秘嘉宾韩国瑜由立委江启臣透过岳阳连线向侨胞问候，大家都兴奋不已。来，再一次，各位侨胞朋友大家好。好，一支春雨箭，青天白日同心线，向各位侨胞朋友健康问好。韩国瑜同时也呼吁侨胞明年1月11日返台投票。投票，好，好，谢谢大家。是的。现场加油打气声不断，高呼韩国瑜动算。市长，你要不要开一下视讯，好不好？韩国瑜，那你开一下现场啊。有看到吗？市长有看到啊？看到。大家都在为你加油啊！我们喊一下好不好？好。韩国瑜。动身。韩国瑜。动身。韩国瑜。动身。国瑜，国瑜，韩国瑜。动身，动身，韩国瑜。动身。韩国瑜。动身。韩国瑜。动身。国瑜，国瑜，韩国瑜。